安全有现场时间，我们持续带你来关注俄乌交战已经70多天了，而现在七大工业集团 G7 的成员国领袖们也将在5月8号，也就是呢西欧国家跟美国认定的二战胜利日当天，来跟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要举行的是视讯会议。当然了，这重点就是聚焦了乌克兰的局势。而美国总统拜登之前也被问到说，是不是会对俄罗斯再施加更多的制裁呢？但他的回答很含糊，他说是会采取开放的态度，但也会跟 G7 的盟友们来进一步讨论相关的措施。而就在视讯会议的前夕，英国今天宣布再度送上一个大礼包给乌克兰，也就是会再提供乌克兰13亿英镑的援助。英国对乌克兰的这项军援几乎是之前承诺援助的一倍之多。而英国政府也表示说，这是继伊拉克阿富汗战争以来，英国对一场战事花费最高的花费，但是英国政府并未透露相关的计算细节。而持续来关注的是俄乌交战以来，现在美国第一夫人吉尔拜登呢，他也在这个母亲节前夕踏上了东欧，到罗马尼亚跟斯洛伐克来这里来会见的是乌克兰的难民妈妈们，他更赞扬的是这些女性们的坚毅以及勇气。So how did you guys feel? I mean, wasn't that pretty amazing? I mean, it was so emotional, right? But I think that really, the Ukrainians know that we are standing with them. You can see it, those children really have suffered.在罗马尼亚第一夫人的陪同之下，吉尔拜登跟这些乌克兰的妈妈还有孩童们会面聊天，听到有乌克兰的难民妈妈们形容说这个逃离战火时的惊险还有辛苦，吉尔也是表达相当的动容，更展现要对乌克兰的支持。再关注的是北韩在昨天再度试射，他们是朝日本海发射了一枚弹道飞弹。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随后就召开记者会，表示不能够接受北韩一再试射飞弹的行为。而岸信夫也表示说，北韩可能会在这个月准备核试。これまでの弾道ミサイル等の度重なる発射も含めて、一連の北朝鮮の行動は我が国地域及び国際社会の平和安全を脅かすものです。断じて容認できません。防衛省としても北朝鮮による核実験を行うための準備状況については米国と同様の認識を有しております。早ければ今月中にも核実験を実施するための準備が整う可能性はあると考えております。根据研判，北韩这次试射的是一枚疑似潜射弹道飞弹，而北韩通常在试射第二天都会透过国营媒体大肆报道相关内容。但是北韩这一周内的两度试射，官媒都没有相关的报道。专家表示说，可能是因为试射失败了，所以官媒才是异常低调，不愿报道。不过北韩今年已经试射了15次的试射行动。除了日本表达强烈不满之外，南韩的后任总统尹锡悦也即将就职，北韩试射的时机可以说是相当的敏感。再关注的是香港特首选举出炉了，唯一的候选人李家超当选了，而他的得票率99.16%，是历届最高的得票的特首当选人。而英国广播公司 BBC 也报道说，各界普遍都认为他的出现呢，也显示说北京政府未来会更直接主导香港的施政，而香港的领导阶层也会有更多的武官出现。李家超稍早的时候也召开了胜选记者会，他回答记者的提问，表示说香港房价现在居高不下，也引发了很多年轻人的不满，因此他上任之后将会处理的是房屋的问题。我上任首要的工作呢，当然是解决香港最关切的问题，我特别是重视我们的房屋土地供应的问题，所以我在政纲里面提到了我会成立两个小组，一个是研究供应房屋项目方面的行动组，第二个就是关于土地房屋供应的一个统筹组，都是要一个司长的官员去努力工作的。而且我要求这个供应房屋项目的工作这个行动小组呢，在上任三个月就提出他第一份的工作报告和建议。
李家超他是重申政改不是他的优先施政项目，会继续跟各界不同的人士来持续的沟通，而适时推动基本法第二十三条立法。他也承诺会带领香港继续长期的繁荣稳定，安居乐业。而另外一场重要的总统大选也将在明天五月九号登场，就是菲律宾的总统大选。现年64岁的小马可是，他也是已故的菲律宾前总统。独裁总统马可是的儿子，目前支持度是大幅领先其他对手，也被认为是笃定胜选。小马可是在5月7号的时候，在首都马尼拉举办的造势大会，可以看到真的是万头钻动哦。他搭档的副手也是现任总统杜特地的女儿，被外界认为是正二代的结合。现在根据非国独立民调机构最新的统计数据显示说，小马可是以56%的高支持度，遥遥领先现任的副总统，也是人权律师罗贝多。超过30%。而小马可是的父亲前独裁总统马可是呢，他是在1986年的时候被赶下台，随后就流亡夏威夷。如果这一次小马可是他可以成功在大选上夺得胜利的话，也代表着马可是家族在36年后重返非国政坛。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全球现场。如果你的空间比较大，可以呢选择这一组是4公升的雾化器，装满之后就可以连续来喷8个小时。如果你空间比较小一些些，您可以适合这一组比较小的吸带型的 USB 插头，是可以喷2到4个小时。防疫不能等，请赶快上快点购。